刚买几个月的新车，骑着噔噔噔的响，还以为是这个电机问题，电机轴承损坏了。我们看一下，往前走的时候特别明显，车子转一圈响一下，往后倒的时候没有那么明显。车子顶起来，转动这个轮子并没有什么问题。最后我们在轮胎上发现了一个东西，还以为这个是补胎的东西，最后发现这是一个扎进去的一个铁钉。应该是一个螺丝，不是铁钉。拔出来了这么多，还没有完全出来，这个还真不小啊！太神奇了，这么长的螺丝是怎么扎进这个轮胎里边的？比这个轮胎还要厚。这个咯噔咯噔的声音，应该就是这个螺丝顶到这个电机里边这个钢圈了。你看这个螺丝比我的手指头还要长。你们说这个螺丝是怎么扎进去的？这么大的一个螺丝，我干了这么长时间，还是第一次见扎进去这么大的一个螺丝。这肯定都不用说了，这个轮胎肯定是报废了。我们现在把轮胎给它拔出来，看一下这个钢圈有没有被这个螺丝给它捅破。因为这个螺丝太长，把这个轮胎捅破之后，又捅到这个钢圈上面。我们看一下这里，问题不大，只是掉了点漆。现在给它换一条新的轮胎。到这里，这个车噔噔噔的响，也就是这个螺丝碰到这个钢圈发出来的声音。现在我们给这个车换了新轮胎，装上去，我们再试一下。这个车子已经恢复正常，问题已经解决。